啲月餅食得啦！中秋團圓，代代相傳，加西大促銷期間，帶埋屋企人嚟豐田代理商啦！每天送你多一些開心回歸。9月15日到11月7日，連續8個星期，逢星期1至5，聽實 AM1430全線節目，每日密碼隨時出現。與此同時，收睇新時代電視，畫面提示另一組密碼，集齊電台、電視兩組密碼，上載到 AM1430.com 或提交到 Fairchild Radio App，就有機會得到每日獎賞，價值80蚊禮品包一份，終極大獎一人獨得，由香港航空送出溫哥華來回香港經濟客位機票2張，每天送你多一些。加拿大郵務工人全國大罷工已經進入第2星期，勞資雙方經過多輪談判，仍未能達成共識。工會堅持要求改善薪酬同埋工作保障，而政府則強調郵政業務必須改革，以保持長遠可持續。到底勞資雙方最大分歧喺邊一度？請收睇星期一晚6點45分，傳媒對焦。新加坡軍龍驅風油之傳媒對焦係由新加坡軍龍驅風油贊助播出。我以前是冠軍，怎會慣咗後被愛人？曾經也上到最高，總之話我谷底定有。未知尚未是了，讓我推測他真正意思。世事沒如果，別再期盼如果，明明放低。星獸星期六晚上8點30分，新時代電視一台。